前有吴半宝杭州吃多被嘲讽是猪，现有邓旋风1000元新疆烤串老板玩不起。网红博主挑战阿达西烧烤，跟老板商量好1000元当自助随便吃，老板也是爽快同意。钱给你随便吃，抽这个醋没关系。还扬言1000元博主根本吃不完，那是20人吃的。于是第一波博主拿了420块的烤串开炫，不一会就吃个精光。后面的阿达西也是震惊不已。随后博主去选第二波烤串，老板为了节省成本，故意说羊排已经没了，小伙没有介意，选了其他烤串。就这样，博主很快结束了第二波。当去选第三波时，明显已经感觉到老板不耐烦了。刚刚还说没有羊排的，这回又突然有了。听到博主说再要10串，老板明显脸色难看，随后拿着烤串告诉博主1500了，并说吃完就不会再给他烤了。随后还有一句意味深长的话语：还有不够的话，再考虑一下。博主第三波吃到一半，看到已经烤成焦炭的羊排，就明白自己确实该走了，因为再不走，老板就不只是烤串了。离开后，老板还刻意提醒博主已经超过1000元了，吃得没完没了，丝毫不记得最开始的信誓旦旦。博主也没有与阿达西过多争执，又赚了1000过去给老板。这时老板变脸如翻书，不看了。这下新疆文旅算是1年白干了。不过事后博主也解释，也许老板最开始没明白他们的游戏规则，其实他们还是很友好的。